公告消毒，各机关暂停服务。民众来到松山行政中心不得其门而入，因为四楼的户政事务所一位员工确诊。他是住在基隆，那到松山户政事务所来上班。那么在昨天呢，他自己做快筛阳性，直接通知他们的松山户政事务所的长官。我们一开晨会，这个民政局就报告我们立刻启动我们的机动的快筛队。这位松山户政事务所人员在7月12到16号负责服务台工作，他的配偶15号出现胸闷等症状，18号两人快筛阳性，去医院采检后确诊，19号松山行政中心立刻消毒并进行框列。框列了6位同事，这6位同事我们将陆续安排安置到防疫旅馆。自主健康管理大概79人，服务的民众总共算起来是36位民众。松山行政中心304位大楼人员立刻分流做 PCR， 但这一次市府处理比过往快很多。柯文哲说，这全因这位确诊员工态度积极。遇到这种跨县市的 case， 一定时间就会蹉跎掉。那这个案例算是一个成功的案例，就是说，因为他的主动积极。按照那我们这边的动作很快，是一个蛮好的跨县市合作的一个案例。在今天中午啊，我们也接到台北市的一个联络。虽然还是无法清零，但目前疫情相对稳定。不止柯文哲还是坚持不全面解封。漫画跟光碟出出店做微解封的指引，从7月19号开始可以外借外售。新北市的海滩是不开放的。双北跟病毒作战，一切御敌从严。TVBS 新闻，刘丽、沈丽萍 ，SM 小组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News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